那叫有没有车？开我很远的，这个很远，他不知道他们。东湖沙滩。这还有一个军事管理区域的，他那个人家趴了去，没习惯，他不会骑是吧？是吧？是的。人车也是个高危。是。你要骑快，你要你看干什么？你比如说，哎，乔鹏，哎，比如说，哎，出去旅游，就骑着这个车，蛮舒服，就是短距离旅游，比如说几十公里啊，100公里啊，更舒服，乱路也可以走，知道吧？这是骑车的目的是什么？就是你骑车的目的是什么？搞清楚了。看这个，这个是美国的那个大行的车。哪个？就骑这个。这车是吧？